酒驾呢，我弹下来了，那他原价是真的九千多块钱，但我弹到了6000多。把4-5千的酒驾疫苗喊出6000的高价，是黄子韬口碑最濒临崩盘的一刻。事情的起因很简单，早前物理滔滔直播时，看到有粉丝哭诉说，现在酒驾疫苗又贵又难预约，眼见着粉丝遇到了困难，一向宠粉的黄子韬自然难以忍受，他二话不说就跟大家保证自己一定会去将酒驾的价格打下来。于是乎，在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里，他都在各种利用自己手中的人脉与资源去交涉这方面的事宜，功夫不负有心人。经过夜以继日的谈判，在某次直播中，黄子韬向大家宣布了一个好消息：酒驾呢，我谈下来了，从9000多谈到6000多，然后三折，6000多我也觉得贵。不得不说，如此骨折价，任谁听了都得动心。然而，黄子韬这般贴心为粉丝做事的举动，却意外遭到了不少非议，甚至还有许多的网友都奉劝他不要碰这个东西。这又是为什么呢？其实大家还真不是在吓他，毕竟关于酒驾疫苗这个东西，黄子韬已经犯了2个致命错误。首先，他直播间中所说的这个酒驾的价格就存在一些问题。通常来说，一针酒驾不会超过1500元，再贵一些也不会超过2000元，三针下来顶天6000元，与黄子韬口中的原价有着巨大出入。当然了，大家也不是因为担心涛涛会从中谋多少利才出言制止他谈酒驾的，毕竟人家是富二代出身，本身就已经资产过亿了，大可不必在意这些蝇头小利来砸自己的招牌。最主要的其实还是因为药物这种东西谁也说不准，更何况他黄子韬还是一个外行人。众所周知，现在国内的药物渠道并不算很干净，假药、不干净的药等等一直在市面上流通，让人难以辨别真假好坏。所以说黄子韬其实没太大办法去保证药品的来源是否正规，同时大家也赌不起，没有一个人愿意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。毕竟药物可不像化妆品能通过外部检测分清真伪，而且有问题的药物只要一打入体内，后果可比抹在皮肤上的化妆品严重的多。再者，倘若黄子韬买货的渠道真出现什么问题，消费者用完之后身体出现不适，这一切就不是他个人能承担得起的了。正因如此，网友们才会纷纷出面劝诫黄子韬切勿碰触那些专业性的东西。好在他最终也没有将酒驾的链接放到直播间，而是承诺使用后一切无误才会分享给大家。就是想亲身试过的东西给你们，因为这个东西他没有办法自己试。我真没法试，他没法试。你们自己去找人测试完、体验完所有的服务之后，如果真的 OK， 没有任何问题，价格谈下来了。到那一天我告诉你们。这样来看，物理滔滔顾念着一众粉丝的心也的确不容作假。这是送的，送的不是卖给你们的，我是卖面的，不是卖锅的。哦，黄子韬卖个货有多艰难，明明是买面送锅，结果网友的提问却一个比一个刁钻，大家压根没将注意力放到主角面上，而是纷纷问起了有关锅的问题，比如锅直径多大，这个锅能炒菜吗，小锅的功率多大，质量好吗等等，让黄子韬看得应接不暇。起初他还可以认真回答大家的一些问题。锅的直径不知道啊，我卖面的，我不是卖锅的，兄弟们。是这样，这个锅质量很好，它放在这个地方插上电，把盖子一盖，按一个按钮，至于直径有多大我不知道，放一包面进去是够的。但随着问题越来越离谱，甚至连锅能不能吃这种问题都出来后，黄子韬终于忍不了了，只见他苦哈哈的大喊：人送的锅你何必这么挑剔呢，能用不就行了吗，人家有证书。之后眼见着直播间里的人还在揶揄自己，黄子韬彻底破防了，无奈的低喝道：送的，送的不是卖给你们的，我是卖面的，不是卖锅的。哦，你那副表情看起来既无语又搞笑，无独有偶，此时人家黄子韬明明在正儿八经的卖丸子，结果直播间的网友们却齐齐看上了人家拿来搭配丸子的葱，一个个吵着闹着要他把葱也上一下链接。这波操作将黄子韬搞得哭笑不得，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好，之后便索性破罐子破摔，扬言要把葱给上链接。这个葱我送你，兄弟我不卖了，这葱我都送你，今天晚上这一盘这里面的葱，兄弟们我亏本卖给你们，我直接上幸运星，我盘子里这个葱给我挂个幸运星来。大气的他为回馈粉丝，不仅要给大家送葱，还干脆连盘子也让网友一起打包带走了。就要葱不行，
没有这一说，服务必须要到位。你想要从不可能，你盘子必须拿走，我送你，你必须得要。我就是要送你盘子，顺便带点葱，行不行？如此豪气的模样，顿时引得直播间阵阵哄笑。除此之外，当黄子韬一本正经的和人工智能阿尔法蛋对话时，也总能整出一些意想不到的效果。当时一人一机器的对话，那叫一个驴头不对马嘴呀！阿尔法蛋仿佛跟黄子韬有仇似的，不仅一直将他喊成小朋友，还经常选择性无视他。小朋友，你慢点说，我没有听清楚。我30岁了，我叫小朋友，你小还我小兄弟。记住了，你的名字叫小朋友。我一度将黄子韬气得脸颊通红，一时间不知该哭还是该笑。不过黄子韬也不仅仅是在卖货时搞笑人上身，日常直播与粉丝闲聊时，他也总能给大家上演一出又一出搞笑名场面。比如某次他前一秒嘴里还在哼着小曲儿，冲大家嘚瑟自己的头盔，下一秒头盔就拔不下来了。手都拿出来了，头你害我呢，兄弟，害得他最终只能找人来帮他，像拔萝卜似的拔掉头盔，硬生生贡献了一张痛苦面具。不得不说，黄子韬的搞笑天赋真真是异于常人了。子韬那个满身水痘，他还绑着那个威亚，我看到他头这个是我令忽然间对某些小鲜肉另眼相看的。痛恨小鲜肉的成龙为何独独钟爱黄子韬？早前在一档节目中，黄子韬不仅敢揽着成龙的肩膀嬉笑玩闹，甚至还敢出言让对方先安静一会儿。他想暂时先安静一会儿。更令人感到意外的是，成龙闻言不仅没有生气，还笑得特别开心。要知道，成龙一向对小鲜肉不太感冒，甚至谈不上有多喜欢。小鲜肉我不说了，我干什么？年轻怕重的，我一看，你。不刮破个手而已嘛，你看现场的人，医生哇，我就都冲过去了，我就看，就是很娇生惯养的。那么爱豆出身的黄子韬为何却能独得他青睐呢？原因也很简单，因为他不像其他小鲜肉那样柔弱骄横。众所周知，黄子韬从5岁开始便学习武术了，或许正是这个缘故导致他的抗压忍痛能力非常强，以至于当年与成龙一起拍摄《铁道飞龙》时，尽管自己浑身上下都长满了水痘，同时还发着烧，整个人都很不舒服，但考虑到剧组的进度，他还是咬着牙吊上了威亚。然而水痘又痒威亚又紧，这也就导致黄子韬在拍摄时身上的水痘会不由得被挤压爆裂。当时他仿佛刚从水里捞出来一般，浑身都是湿漉漉的，疼痛加吊威亚的不适时时刻刻都折磨着黄子韬。更要命的是，他们这场戏还一连拍了几条都不过关，被折磨得大汗淋漓的黄子韬终于忍不住了，抱着旁边的王凯就是一顿哭。他跟王什么王凯，我真的很辛苦。可他无论身体有多么不适，戏还是要接着拍。好在黄子韬虽然被病痛折磨得很是憔悴，但只要一开拍，他就会收起眼泪和满脸的痛苦，全身心投入到表演当中。而他的举动也惊呆了成龙。其实一开始他并不是很了解黄子韬这个人，只知道他很年轻，便以为或许又是一个吃不了苦的小鲜肉。但成龙万万没想到，黄子韬柔媚的外表下藏着的竟是一颗坚韧的心。他不仅能在-10度的寒冬衣着单薄的反复拍戏，还能顶着满身水痘赶进度。此时此刻，成龙突然很佩服眼前这个不过20来岁的小伙子，很勤快，你叫他做什么他都做。毕竟按照当时的情况来看，如果又得水痘又发烧，其他人说不准就不来了，可黄子韬却能舍身为大义，的确值得让人刮目相看。所以也不怪成龙每每谈及黄子韬时，眼中总是充满了欣赏，话里话外多多少少都有些感谢对方的意思。为了黄子韬，成龙甚至还能改变自己对小鲜肉的看法，忽然间对某些小鲜肉另眼相看了，可想而知他对黄子韬的喜爱。那么这样敬业且搞笑的韬韬，大家喜欢吗？